今天打春，正常来说该吃春饼是吧？然后我家没买，也买不着，今天烙点这个油饼。哎，那个女的，玩火尿炕。我尿炕了，也给你冲跑了。我们现在目前都是这样烧火的，还是用木材，就是70、80年代那种的做法。有的人说我们的这个很矮，然后做饭比较累，但是没办法，设计的就是这样设计的。7层锅台8层炕嘛。对，7层锅台8层炕，如果锅台太高的话，炕没法整了啊。打呢？给我姑娘找美食呢，这里边有个木头虫。啊，就是这个虫子。它掉出来了。木头虫，高蛋白。今晚有肉吃了，是不是啊？嗯，劈出来了吗？嘿嘿嘿，都攒了好几个了，这小木头虫。我姑娘特别喜欢吃。现在我们出村也不好出了，现在在家待着没事就研究着吃呗。我妈给我烙这个油饼了啊。葱花饼。看妈，咱家这个菜板是什么木的？红松木啊。你说这么大个板，这个红松得多少岁？给我留着，都用几十年了吧？那可是年纪还大。啊，30多年了呢。哎呀，这玩意儿这么抗用啊！这玩意儿它又不长刀，又不剁，又不摸。Hello。下锅了啊！一会儿我看看出锅是什么样。咦，怎么大的小的差那么多呢？3代了，那有大还是小的？你说一句实话，嫁到俺们山区，幸福不幸福？我有啥区别吗？不用从这个沟到这个沟吗？对。哎呀，已经上色儿了啊！这是妈，这是爹，这是孩子。你说咱们天天这么研究的吃，到时候会不会变成个大胖子？反正我是胖了。这也出不去屋，出不去，应该说出不去村儿啊。出锅喽！特别的酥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还有西红柿鸡蛋汤，里边还搁的丸子。这是刚才做的饼啊。这个饼超级的好吃，这是我的最爱。然后配西红柿鸡蛋汤，筷子没拿。放点我家的辣酱油，辣蒙圈你。又软又酥。这是吃这个。好吃吧？这饼老少了，干啥这些饼不够吃？这或者面我说够了吧？要开说够了。一顿吃完饭就完事儿了呗。我也馋不了，我这个饼都馋老长时间了，馋1年了。好吃吗，小开？还闷头就造啊，连抬你都不抬头啊！这香葱12块钱1斤。不贵啊。你整的这么难吃吗？你喝那汤辣不辣？辣。咱家这辣椒油嘎嘎的呀。我姐也在喝呢。好不好吃这饼？吃饱了吗？一家人基本上吃没了，没剩几个了。烙了6个，你自己吃3个吧。没有。我还要吃。吃3个没多是吧？咱没多少个。我还要吃。一点点。没吃多少。吃饱了，看我这个大肚子，我感觉我要生了，进到水里啊！这几天不行了，你看出门也不太方便出，然后也对，天天在家研究着吃喝，也不动的，你说他就胖。你想吃点啥？给你研究研究。明天我想喝水。不知道你们现在在家干啥？是不是也是天天研究着吃啊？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！明天继续给你们上山去科普啊。跟大家说一下我起诉的这个进展过程啊。我特意写了个稿跟你们说一下，我怕有什么遗漏的地方啊。
因为我们不知道对方的这个真实信息啊，所以需要通过这个司法向平台发函，然后平台看到了我们的诉讼呢，才会提供对方的这个信息，我们才能再去起诉他。这个过程呢就比较麻烦，所以进展呢就比较缓慢一些。最近呢，他在叫嚣，我们不敢起诉他。如果你要嫌我们这个程序走得太慢、太复杂，就等着跟我们开庭。你手里不是有证据吗？你可以实名举报我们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会在1个礼拜内让你收到这个法院的传票。最近我没有发生呢，很多人都觉得我不敢把这个事情搞那么大啊，可能他也是这么认为的，这点就错了啊。首先，他要是只是针对我个人来污蔑我啊，说我这个人不怎么样，我连回应都不回应他，因为我是做网络的，是不是？被人在网络上说一说很正常。但是他现在污蔑的是我们这个品牌啊，这个产品。我一直在做的是饶河黑蜂，饶河黑蜂也是我在网上给做火的。这个呢是我们当地的唯一的一个地理标识的产品，这个品牌关系着我们当地上千户蜂农的这个生存问题。如果在我这弄臭了啊，别说有关部门不会放过我，就是当地的蜂农他也不会放过我。说我的蜂蜜就是浓缩蜜啊，颜色不对啊，请问一下，就算是浓缩蜜，哪位大神告诉你的浓缩以后蜂蜜会变颜色的？说我的蜂蜜是红褐色啊，在我的视频里边截了2个图片啊，就说我的蜂蜜有问题。你知不知道椴树蜜是会结晶的？开始结晶的时候呢，会变得有一些浑浊。可能你是拿着我这瓶蜂蜜来截的图啊。这瓶蜂蜜呢，你看这里边已经不透亮了，这个呢就是要结晶了啊。它先里边形成沙，然后再一点点形成颗粒感，最终变成固体。在不同的温度下，它结晶出来的这个颜色也不同。啊，如果要是按照你的说法的话，如果我们这个蜂蜜结晶成了白颜色，难道我们还往里边添了血吗？啥也不懂，张嘴就胡说八道。像这瓶啊，这瓶它俩的颜色它就不一样，这瓶呢就是没有在结晶，这瓶呢就是已经在结晶了，看到吗？已经不透亮了，已经开始出现成这个浑浊感了啊！但凡你要是懂点这个椴树蜜，你都不会这么胡说八道的啊！我做蜂蜜做了4年，从一开始几天卖1瓶，到现在我用吨来计算这个我的出货量，在这个期间有多少眼红的人，有多少职业打假人，有多少同行拿着我这个蜂蜜不知道送检测机构检测了多少次了。这4年我一直在蜂蜜质量上没有任何的这个污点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舍得往这顶上投入精力和这个金钱。这个呢是我们今年的这个检测报告，我给你们看一下有多厚啊！这还只是一部分，因为我们没有加工完。这个呢是去年的啊。全都是在华策，你们也可以在华策去打听一下，我们是不是他那地方的大客户哈。如果那地方有熟人，或者你可以直接咨询他们这个电话，看我有没有胡说八道啊。蜂蜜呢必须要经过一个灭菌的一个过程，才能达到在网上一个销售的标准。如果你要是不灭菌的话，啊，是不允许你在网络上公共平台进行销售的，包括超市也是一样的啊。还有你说的啊，你们杭州有多少这个蜂蜜协会？你能代表你们杭州这个蜂蜜协会吗？杭州蜂蜜协会会给你背这个锅吗？如果他们说给你承担这个后果，那我直接就绕过你啊，起诉给你承担后果的这个人。说我们这个蜂蜜都是一个度数，说蜂农怎么可能摇出来这样同样的度数的蜂蜜呢？你没见过好蜂蜜啊，不代表别人做不出来。你但凡懂一点蜂蜜，都不会说出这样的话。或者说你们做不出来的质量呢，不代表别人也做不了。全网都是标注的41度的蜂蜜和42度的蜂蜜。按照你的说法，大家都在造假呗？大家把蜂蜜都浓缩了呗？如果蜂蜜自身它就是41度以上的话，为什么还要增加成本去浓缩它呢？意义又在哪儿呢？我的蜂蜜好与不好，是在我这买过蜂蜜的客户跟粉丝他们说了算的。我收购了当地几百家蜂农手里的这个蜂蜜呢，他们也可以给我作证，我是不是在当地真正做了实事，是不是收购了他们手里边的这个好蜂蜜。如果你觉得我们这边司法程序走特别的慢，你就实名举报我。实名举报的话，然后我们直接就走法院啊，最终判决。再一个，你也别说你在杭州等着我起诉是在当地起诉，我起诉你得来我们当地，知道了吧？我劝你呢，现在就是找一个律师去咨询一下子，你要承担的后果和你能赢的几率有多少啊？最好有一个准备，别说我没有告诉你。这也是为什么最近我一直没有跟大家发声的原因，就是这个东西太复杂了。还有就是你现在注册的这个账号呢，都不一定是实名制的，因为随便用手机号注册一个，你可以不实名制就可以发信息。现在我能不能找到你都是个问题
所以这个过程很繁琐很慢，但是我不会放弃。如果通过法院找不到你的话，那我们只能去报警，然后通过网监来找你，对吧？我们就走正常的手续，无论走多久，哪怕是半个月也好，1个月也好，2个月也好，这个事情我一定要整出个结果，没有天天去回应你那些所谓的就那2个事儿。就是我不愿意让我的粉丝看着我天天跟你在扯老婆舌啊，跟你天天这样那样的啊，没有意义。我做的是内容，我做的一些东西是为了给大家，让大家喜欢看，看了开心，看了放松的，看了能带来好心情的作品，而并不是天天跟你在这样那样这样那样，好像我在跟你吵架一样。所以说呢，你就等着就行。如果你真的就觉得我们慢的话，你就实名举报我，你手里不有证据吗？底气一定要足。是不是？行了，今天就说到这儿，拜拜，咱们下期视频见啊！我今天必须得吐槽一下子啊，该阳的同志基本上都阳的差不多了吧？并没有说像专家所说的啊，80%、90%的都是无症状，也不像大家所看到的之前啊，在方舱里边那些阳了的同志们啊，都是载歌载舞的。你看我这得了以后是什么样？其实这个呢都无所谓。是不是每个人的身体体质他都不一样？可能那群人他就是无症状啊。还最可气的一点就是啥呢？这2天我跟我媳妇总是干仗，因为点啥呢？都是因为专家。我媳妇现在就是魔怔了，每天刷视频说专家一会儿要多喝热水，然后一会儿又刷个视频说不行，水不能喝太多，容易什么水中毒。然后专家说了，那个感冒了一定要捂汗，然后一会儿又刷了一个说感冒了发烧了一定不能捂汗啊，该散热得散热。然后反正就是各种各样的。我现在就怀疑一点是什么呢？这些专家呢也是平时刷视频刷了的啊，刷到这些阳了的朋友分享的经验，然后他再拿出来说一遍啊。因为每个人的体质它是不同的，你不能针对一个人或者说几个人的体质来决定大家要怎么去做。要不你说完这句话的时候你就说仅供大家参考，你来一句这个，你别说的好很绝对的那个样子，知不知道啊？但是有一些医生，我很赞同他们说的一些话，就是什么药能和什么药一起吃，什么药不能和什么药一起吃。我觉得这一点说的很好，对吧？你说点真正有价值的，能对我们有用的，你别一天制造一些什么这个东西那个东西。我相信你都搁家躺着哼哼的，是不是？你也逃不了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俩就是一谈到这个，今天他又给我训了一顿。小开呀，你看人专家说了，你不能这样，这个不能这个样的，不能这，你就得这个样子，并不，我是自己的身体，我自己很了解，我知道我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，我知道我现在我能干啥，我不能干啥，我知道我冷了我得穿个衣服，我知道我热了我得脱一件衣服，啊，就是根据自己自身的情况来对症下药就完了，不要就是说。专家一会儿又吃柠檬，一会儿又吃这个，一会儿又吃那个啊。然后人家说了，说那个就比如小招拉嗓子啊，你吃点凉的东西啊，能缓解这个肿胀的疼痛啊。然后一会儿专家又说，哎，你不能吃凉的啊，敢生病吃凉的对身体不好。对，因人而异。哎呀，都懵了，大家都蒙圈了吧？不知道该咋地了是吧？是不是啊？哎呀，我都服了。这2天因为我俩就是这点事儿哈。我都跟他吵老多次了，怎么讲呢？我到现在呢，没有什么明显的症状啊。然后我也测了，我也是一道杠，我可能就是那种怎么讲呢？天选打工人啊。但是我身边绝大部分啊，95%的啊，都开始抠的啊，真的不像我们一直认为的那个样子的。其实，在这一点我们就能看出来。一些民生的东西呢，绝对不能落到资本手里边，落到资本手里边，大家也都看到了，什么玩意儿都敢给你造假，他只为了自己的利益，他不会管你的死活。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些，就比如水和电，如果要是落到资本手里边，你别说你能不能用得起，首先像偏远山区，因为我就住在偏远山区，我相信一时半会儿到现在我估计都不一定能通上电和水，因为他得考虑到成本。所以好多东西绝对不能让资本所抓住。你看我们双山一个地级市，这3年的时间，我们几乎跟这个病毒啊不沾边儿，对，一直都没有，我们一直是好好的。我相信我们双山地区也是全国最后唯一几个啊
没有沦陷，导致最后沦陷的啊，放开以后沦陷的这么个城市啊。之前的时候大家总看我视频，大家都知道，虽然说我们县城小啊，但是我们一直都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检测呢没有抓在资本手里面，所以一直检测不出来这个阳性的问题，懂了吧？还有就是最可气的几句话就是啊，能不得尽量别得，能晚得尽量晚得，能不二次感染别二次感染。那你说的这话好像就跟没说似的，谁也得啊，我难受。怎么防？身边全是这样的。你看看大街上现在溜达的，基本上99%都是小人，阴着的还搁家待着呢，不出来。对，他不出来。那你说能一直这样吗？还有说后得的这个症状轻，那都3年多了，都快4年了，没变轻啊！谁得了谁不是哭啊？就是哭鸡尿嚎的。哎呀，这玩意儿你就给大家一个，你就说仅供参考，一定要写上仅供参考。你起码你学人家做，不是你起码学这个做食品的，那图片画的很好看，但是它底下会写上一条仅供参考啊，它跟里边不一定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哎，有时你像我们说，作为老百姓说话，有的时候都得非常的严谨，尤其我们是做自媒体的。你像你们是权威的，说话应该更加的严谨，不应该给我们有一定的这个误导性，因为我们的判断能力吧不高，因为我们的无论是知识面啊和这个认知面啊也都不高，所以我们把你当权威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糊弄我们。而且呢，就是在之前的时候你们不说，现在你们开始出来说了，我只能觉得你们是在蹭流量，真的，我就是这么理解的啊。但是咱不能一棒子打死，对吧？有些人给出来的建议也是我们可以拿来参考的啊，也是很好的啊。但是有一些咱能不听就不听，也就像我说的，仅供参考，根据你自身的情况来调整。懂了吧？然后在这视频最后呢，说一句祝大家早日康复，过个好年，明年俺们多挣点钱。对，加油啊！要不就是啥呢？哪个专家你出来说一下子？你看明年我们该咋地，老百姓该咋的能多挣点钱？你不要说什么刺激消费，没钱拿啥刺激消费？尽量能上清华，咱不上那个普通学校啊。行了，咱就唠到这儿了啊！我跟我媳妇再掰扯会儿，拜拜。